开始工具栏文本格式。Hello， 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伊森老师。今天给大家讲解一下我们开始工具栏里面的一个文本格式的一个具体的应用。那么文本格式的话，它是在我们这个位置啊，给大家标注一下，在这个板块在开始里面这个地方是一个我们可以编辑我们文本格式的一个具体的一个区域啊，我们来具体实际操作一下啊，就是这个啊，大家注意一下。OK。比方说我想要更改我们这个文本的字体，我可以选择它，在这里大家可以看到，选择了这个字体之后呢，它会显示目前的一个字号，还有我们的一个这个字体是什么字体，我可以点击下面这个倒三角，我可以任意的去选择啊，相对应的字号也是同样的道理。但是呢，字号这里大家注意一下，在我们上面这个部分初号是最大，8号是最小，然后下面呢阿拉伯数字这里那5呢是最小，然后我们往下拉，72是最大，大家要注意一下啊。大家还有就是说我们字体如果是还想要增大的时候，你可以直接在这里输入数字，你看我输入100 OK， 我直接敲一下回车，看到没，它的字体还能够变更大啊。那在这个地方右边我们也可以进行增大，看到没？它有一个往上的箭头，往下的箭头呢就是减小字体，看到没？减小字体。OK， 这是字体的一个样式，还有它的一个大小。我们再往下看一下，我想要把字体加粗，我直接可以按这个，这就加粗的键。这个呢是倾斜这是倾斜，然后这个是下划线。看到没？它们分别的一个快捷键这个是一个是 Ctrl B， 一个是 Ctrl I 和 Ctrl U。那么在键盘中的位置给大家呈现一下首先一定要用 Ctrl 键，然后还有就是什么 Ctrl B 是什么？是加粗， Ctrl U 下划线， Ctrl I 是什么？是倾斜。大家要注意，记住这3个快捷。这3个快捷键 OK。我们回到这里，那接下来我们再往下走，这个地方是什么？直接是删除线。比方说我选择这个地方，我直接点一下它，看到没？它在我们字体中间就有一个删除线那接下来我们往后，这个是什么？是下标和上标。那么分别代表的意思呢？来我们看一下，比方说我把它恢复一下我在这里输入一个33和66 OK。 那3这个地方我想把后面的3作为一个下标，我直接点一下，看到没？它就会跑到下面来。我想把后面的6做成上标，我直接可以点一下它，看到没？它就会跑到上面去。这就是上标和下标的一个概念OK。那我们再看一下这个是什么呢？更改大小写，这是针对我们字母的一个比方说我在这输入随便输入OK， 输入这3组字母，然后呢大家要注意一下第一个句首字母大写，我们正常的这样点是没有效果的，为什么？大家一定要注意，它一定是句首，所以说我们必须另起一行另起一行，我们选择它之后，我们再点击我们的句首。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点句首，看到没？它就相当于把它默认为是一个句子，这是句首这个 D 变成了大写的 D。 OK， 我们再继续看一下，这个是什么？全部转化为小写，全部转化为大写，看到没？然后这个是每个单词首字母大写，我们点击一下，看到没？每一个单词，这里有3个单词，相当于是吧？它每个单词前面是大写。OK， 我们选择它继续。还有切换大小写，我们点击一下之后，大家发现刚才首字母是大写的变成小写，后面的字母小写的变成大写，它就是做了一个切换还有就是半角和全角相对来说用的比较少一些大家注意一下就可以了。全角的话，它的一个间距是非常宽的，大家可以看到间距是非常宽的默认的情况是半角，我们点一下半角就回到了这个位置OK， 这个就是我们针对于我们的字母做的一个调整。
我们再往后看，这个地方的话是清除我们所有的格式，我们点击一下啊，看到没？它就恢复了原先的一个格式。这个是针对于我们的中文，比方说我想要在这里啊直接给它加一个什么，加一个拼音，我直接点击一下，大家可以看到是不是在这里直接就有拼音了？然后我们直接点击确定，大家可以看到是不是啊？这上面就给我们加上拼音了啊。然后下面这个是什么呢？字符的一个边框啊，我们可以点击一下字符的一个边框，它会给我们这个加上一个这样的一个外边框啊，外边框用到的也相对比较少一些啊，大家注意一下就可以了。OK， 我们再看这个，这个是针对一些我们特殊的一些字符，我们比方说我们输入一个1吧，我们可以给它加上一个加上一个圆圈，对不对？加上一个圆圈，确定啊，看到没？我们也可以这样直接输入它之后，在这里这个是样式是没有的一个样式，这里是缩小文字，这个是增大啊，增大。我们可以在这里选择文字，看到没？选择文字，然后圆圈的话，我们也可以选择圆圈，也可以选择正方，也可以三角，还有菱形都可以选择啊，看到没？我们这种的1的特殊符号就可以从这里录入了啊，就可以从这里录入了。我们也可以这个地方，这个是什么？同学们，这个是字符底纹。比方说我在格式这里，我可以点击一下它，它就会给我们加了一个底纹，对不对？它的一个样式和它是很相似的。你比方说我在这个地方吧我给设置，我给它加一个这个我可以给它加一个什么文本的一个颜色，我给它加一个黄色，对不对 ？OK 其实这样式的话有点差不多差不多。那这个有意思了这个是我们可以给字体设置不同的样式，大家看到没？我可以随便选一个，比方说我选这里，我想给它设置一个，在这里设置这种样式，大家根据自己的这个喜好可以随意的去调整就可以了那这一部分的话，基本上都是这些内容。我们呢也可以，同学们，刚才是我们直接在这样的一个区域进行选择，对不对？进行一些字体的一些更改。我们也可以，我把这个删除一下我们也可以通过字体的一个对话框来进行设置。我们怎么着把对话框给调取出来呢？我们可以点击这个区域大家可以看到在这里有一个三角看到没？有一个三角号，我们点击一下它，它就会把我们设置字体的这样一个对话框给调取出来。我们可以在上面进行和上面这些操作是完全一样的，大家看到没？只不过是位置做了一个调整包括字体字体的字号颜色对不对？下划线各种的删除线，还有双删除线，上标下标，这里边是都有的都有的。包括这边的一个高级这里边的功能的话，我们都可以去都可以用来这个使用看到没？间距、标准、加宽、紧缩，这些都有还有就是说，我们也可以直接用什么？第3步用快捷键比方说我要对这个文字进行编辑，我直接在这里同学们注意一下，直接用 Ctrl 键加什么？加 D， 它是把我们设置文字的这样对话框给调取出来。OK， 比方说我 Ctrl 加 D， 看到没？它是不是和刚才我们在这里直接点击这样的一个这个三角号是一样的，直接就出来了我们可以在这里进行编辑OK， 以上的话就是我们开始工具栏里边文本格式这个区域给大家的一个讲解，大家可以多加练习。OK， 今天就讲到这里。